今天我在知名的二手买卖平台发布了想要出让的二手家具，发布不久后，就有一位表现得很有兴趣的顾客开始询问详情，接着开始提供平台外的联络方法，把我引到其他平台。到了其他平台，骗子继续表现得很有兴趣，问了一些交易细节，然后就开始索取我的电邮，并解释说是向平台付款时需要提交卖家电邮来核实。之后，骗子冒充知名二手平台，发送电邮给我，以让我确认交易。大家千万要小心，这电邮有钓鱼网站的链接，可以用来盗取资料和密码，千万别点进去。要预防这样的钓鱼诈骗方式，建议收到电邮时，先检查发送者。如果电邮并非来自平台的域名，不要点任何链接，也不要回复，尽快把它删除。